大家好，这里是健康驿站，我是主持人依依。每年到这个时候，很多人都会不幸中招，感冒、咳嗽、流鼻涕，问题看似不大，却让人备受折磨。给大家分享4个食疗方法，轻松解决应季高发疾病问题。第一种，风寒咳嗽，白萝卜配蜂蜜水。针对症状，风寒咳嗽、咽喉痒，并伴随头痛、鼻塞、怕冷、流清鼻涕等问题。白萝卜富含多种维生素，有增强身体免疫功能和抗病能力的作用。蜂蜜味甘，滋阴润燥，两者加在一起煮制，具有润肺止咳化痰的效果。将白萝卜洗干净，切丝或者切块，加入适量的蜂蜜，搅拌混合，放进无水无油的容器中，放置1天，汁水渗出即可食用。第二种，肺热咳嗽，蒸盐橙，针对气滞血瘀或肺燥引起的咳嗽、喉咙肿痛、口干、痰发黄粘稠。橙子可以化痰理气，增强免疫力，抗氧化。橙皮中更具有化痰止咳的成分，很多西药中都会加入橙子皮，蒸着吃，止咳效果也立竿见影。用盐把橙子外皮清洗干净，在橙子顶部横切1刀，切下来的橙子皮保留做盖，橙子放入碗中，用筷子在肉上扎几个孔，撒上适量的食盐，将橙盖盖上，放入锅中蒸煮10分钟。出锅后，把橙肉掏出，连熬好的汤一起趁热喝下去，止咳效果明显。第三种，风寒感冒，大蒜冰糖水，针对无汗、稍微发热、浑身酸痛、鼻塞流涕、咳嗽有痰。大蒜中含有200多种有益于身体健康的物质，杀菌和驱寒功效1级棒，而冰糖有清热降浊、止咳化痰的功能。大蒜和冰糖的组合对秋冬季节多发的风寒感冒有很好的防治作用。将大蒜去皮切成薄片，放置10到15分钟，锅内加1碗清水煮开，加入大蒜片和冰糖，煮沸后调小火，加盖再煮10分钟即可。第4种，感冒初愈，山药粥，针对感冒初愈、乏力、容易疲倦、食欲不振。山药含有丰富的淀粉和蛋白质，其中皂苷粘液质有润滑的作用，能够治疗肺虚、长久咳嗽的问题。山药粥这样一道传统的药膳，适合在病后初愈食用。将大米和红枣提前泡上30分钟，山药去皮切成小块，把食材全部放入锅内，加入适量清水煮开，大概20分钟后即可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同时别忘了关注我们下期再见。